大家好，今天采让讲解一下阿里的孔雀服。西藏阿里地区普兰县至今保留着非常独特的藏族服饰——普兰服饰。普兰服饰已有1000多年的历史，其中最精美、最独特的是妇女的孔雀服饰，它与普兰县的孔雀河有关。阿里普兰地区盛行高皮袍，制作精细，装饰典雅。高皮袍的孔雀服饰，它与阿里孔雀河的美名紧紧联系在一起。妇女们的装饰便模仿孔雀而流苏于今。妇女戴的帽子叫听马，是棕蓝色彩线铺路制作的圆筒帽，帽的底边接一段为留辫子处。妇女的耳坠以珊瑚及针独特的帽子及耳坠象征阿里普兰服饰孔雀的头冠。妇女背部系改巴及背部围裙，改巴用毛色纯白光滑的山羊皮制作，正中部镶嵌带有圆形花纹的棕蓝色铺路，是婀娜多姿孔雀的翅膀，底部开的3道插口便是孔雀的尾羽。有的改巴皮面夹有色彩绚丽的绸缎，更具有非凡的风姿。孔雀临现眼前，美丽多姿。普兰服饰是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孔雀服不仅华丽，而且稀有，已有1000多年的历史，代表着一个民族悠久的历史和灿烂的文化。孔雀服每逢节日盛典时才会穿戴，其上装饰有黄金、白银、松石、玛瑙、珊瑚、珍珠、田黄等珠宝。一套孔雀服在现在的价值已经达到了几十万到上百万不等。孔雀服穿戴下来基本重达25公斤左右，这样一套重达25公斤的服饰穿在身上，便如旷古辽远时代的惊鸿一瞥，带着远古的浓重气息穿越至今。关于孔雀服饰，还有一个美丽的传说。相传3000年前，普兰的洛桑王子在美丽的孔雀河边建起了华丽的宫殿。在洛桑王子300多名漂亮的嫔妃中，有一个善良的王妃，名叫雍卓拉姆，因不堪忍受众嫔妃的嫉妒与迫害，在一个月圆之夜，幻化成一只漂亮的孔雀，飞过茫茫雪山，消失在湛蓝的夜空。崇尚善良与自由的普兰人，为了纪念这位贤良的王妃，用自己手工缝制的藏袍和一串串名贵的绿松石、蜜蜡、珍珠和宝石做成了眼前这亮丽的飞天服饰，代代相传，绵延至今。这样的场景只出现在每年藏历的1月12日。为了纪念大义诗人青桑布，何家村拥有孔雀服饰的7个家庭的妇女才会同时穿上孔雀服饰，在寺庙表演宣武。